因因苏丹红辣椒粉的影响扩大，民众上烦恼就是所买调味品够合格。台南市政府为了让民众安心采购，特别伫市府网站建立苏丹色素食安专区，公布台南市稽查配合以及流向，并公布无合格名单等相关的资讯，提供市民伫采购时作为参考。从这个输入商哦，包括大家常听到的宝兴、金赞、嘉广或者是格瑞特，那这一些输入商，它的不合格产品呢，流向我们台南市呢，一共有114家，特别是包括像有10家的制造业，有9家的餐饮业，还有95家的贩售业。目前在台南，我们已经下架违规的这些产品呢，已经超过了50吨哈，也就是5万公斤哈，所以也希望民众也能够重视这个食安的议题哈，为了要让大家有更方便的资讯的查询，目前在我们台南市政府的网站，我们已经成立了一个苏丹红色素专区，我们可以点进去之后呢，它会连接到我们台南市所有相关的讯息。那另外我们还有一个在台南市呢，我们有一个苏丹色素的专区可以供大家选择。我们看到我们可以有提供我们本市抽验所有不合格的，或者是其实我们合格的厂商哈，也希望大家也可以进来看，我们有很多的照片，提供这个合格厂商的资讯。另外，对于不合格的产品，那我们也提供相关的查询，可以让民众呢有一个选择。不合格的部分包括了很多的这个产品，我想这个对大家是最有帮助的部分。希望民众，如果你家里面就有这一些辛香料，都可以来比对一下，是不是属于一个合格。如果是不合格的话，建议大家立即停止使用。对着爱食香的朋友，卫生局长李翠凤除了提醒民众应该避免买到上过于鲜艳、标示无明的辛香调味料，嘛建议大家会当多多采购台南出产的新鲜辣椒。民众呢，要有一个健康的、安全的这个饮食。那首先，除了在这一段时间大家可能选择不吃辣之外，如果是一定要吃辣的这个民众呢，那我们就建议你在选购食材或者是在选购这些辛香料、调味料产品的时候，必须要特别的注意，避免选择颜色非常鲜艳或者是这个价格很低廉那这一些甚至就是它的标示不清楚、来路不明的这些辛香的调味剂哈。那另外就是呢，我们想让大家知道，选择原型的食材可能是现在最好的一个选择哈。那你眼睛看得见，所以你会知道这些就是属于这个生鲜的一些食品哈。那特别像辣椒，我们也要告诉大家，台南市呢，我们在台湾省是第5大的辣椒产地。那在我们的白河、东山、后壁都有非常优良的这些小农来做一个种植，希望大家可以到农会来选择这个经过我们把关和认证的这些农产品来增加你自己对这个饮食上的一个安全。民众若是真正无细腻食到苏丹红的产品，卫生局长李翠凤嘛提醒，会当多啉滚水、多运动、多食蔬菜、水果，做是正常等，减少苏丹红对着身体伤害。我们可以多喝水，能够增加这个代谢。另外呢，就是应该要多运动，透过汗水也是一个把这个色素排出的一个方式哈。那当然，其他包括我们多吃蔬菜、水果、高纤的食物，因为这些食物可以增加我们排出这个苏丹红色素的一个速度。那最后呢，一定还是正常的一个生活习惯因为我们刚刚提到，如果你不小心吃了这个苏丹红的色素，它其实代谢的产物呢会变成2级这个致癌物。那2级致癌物包括什么？就是我们不健康的生活方式也被归类在我们第2级的这个致癌的这个因素当中市卫生局提醒购买辣椒粉时，要注意气味甲色水，优先选择信誉良好、外观色水自然，莫选择价销伤低、来源不明的产品。消费者若是有任何食安问题，会当下询卫生局免费服务专线0800-285-000，也就是参考苏丹色素食安专区公布相关资讯。记者张世维采访报道。